最近，“躺平”这个词火遍了网络。“躺平”的意思即是，新一代的年轻人不想做拼命赚钱的机器，拒绝做金钱的奴隶，主动低欲望的一种生活方式。乍一看，这个词多消极啊！年纪轻轻的，怎么能不工作呢？但仔细想，我们工作的意义到底是什么？如果年轻人无论怎样努力工作，都无法凭借自身努力跳出羊圈，如果年轻人奋斗的结果只会让老板更有资源压榨你，那再继续奋斗有什么意义呢？其实无论是躺平还是奋斗，都是一种人生选择，只要自己开心就好，谁都无权干涉。想想996的高压生活，想想资本压榨下微薄的工资，想想内卷化的盛行，想想居高不下的房价，想想高昂的结婚成本，想想职场上35岁就被劝退，这些压在年轻人头上的大山，与其改变不了，那干脆什么都不做。向上的路堵死了，前方没有了希望。现在的年轻人已经不能通过自身努力和打拼换来更好的生活，与其在苦海里挣扎，不如干脆全盘放弃。人生很短，很快就过去了，选择无欲无求远比苦苦追求却又求之不得更让人舒畅。只可惜这么做的直接后果就是让那些磨刀霍霍的资本家没有更多的机会收割韭菜了。年轻人选择了躺平回归田园，而那些手握巨量房产的人也闲不住了。你们选择躺平，我的房子卖给谁呢？所以年轻人躺平最大的危害就是那些手握资本的镰刀了。那么到底如何让这些佛系的年轻人重新充满活力呢？诚如网易新闻所言，对于躺平的社会现象，只有从根源上解决社会分配不公的问题，给年轻人多点机会，特别是那些资本家不要总想着收割年轻人，才会有更多的年轻人选择积极的生活方式，社会才会重新变得有